漂亮，确实漂亮。我请你去歌舞厅玩啊。今晚我们轮渡口见吧。欠债还钱，小恶人是吧？我们奉陪干你！你们到底这是怎么弄的？这是我来替他们还。你看这些够吗？张小龙，你可以啊。谁呢？李东东啊。没见过。张小龙。张小龙。我就不信我找不到。